大家好，我是我爱志工团的召集人，我叫伊娃。那我们今天来到了这边呢，是位于桃园龙潭的幸福基金会。幸福基金会呢，在今年8月的时候，即将会有80位憨儿入住。那现在呢，还有许多的物资都是非常缺乏的。看到他们这个需求呢，所以就是我爱志工团决定，就是帮他们发起就是募集洗衣机的部分。那洗衣机对我们来讲，虽然是就是看似微不足道的一个东西，但却是能够帮助憨儿自立生活很重要的一个日用品这样子。那截至目前7月12号为止呢，就是我们募集还不到一半，因为我们总共需要15台的洗衣机。那现在呢，募集大概不到一半，所以呢，其实真的就是心里蛮着急的，就是幸福基金会的社工老师们心里也很着急，所以恳请社会大众帮忙，一起来就是达成这15台洗衣机的目标。